通天国家里的单段自行车道22号上午完工启用，工程的范围从华丽糖厂到五竹拿糖厂，全长16.8公里，串联咸水华丽、新营后壁五竹拿西糖厂。市政委体嘛亲自来参加，希望未来会当来带动地方的观光和游客来体验糖业文化。为了要推动国家绿道系统串联计划，市府对2021年开始规划进行当地国家绿道台南段的自行车道优化工程，对咸水华莱到乌树拿糖厂总长16.8公里的路线，22号上午正式完工启用。市长魏天也亲自出席骑行体验。那自从我们把 U Bike 引入西北，那广设站点之后呢，许许多多的成长最快的区域之一就是大兴营区。那所以说，在获得许多市民朋友们的一个肯定之余，我们除了把 U Bike 或其他的共享单车，或者说一般民众的自行车游，能够在这个城市或这个区跟区之间或区跟区内的一个游程之外，我们也希望连接以这个旧糖铁铁道的路线把它优化成自行车道。这次的优化工程除了将休闲空间跟观光产业串联起来，也结合当地历史，重现当地路径。咱国家糖铁绿道哈，总共大概16.8公里哈，咱会当为乌树林糖厂哈，一直骑来咱新营糖厂，然后到盐水的岸内糖厂哈。这路上哈，足侪好耍好食的所在哈，比如讲咱进的月经港灯节哈，跟咱的后壁的兰花节哈，还有咱的新年的波光节哈，所以这段时间哦，咱欢迎咱的乡亲朋友哈，会当骑咱的 U Bike 哈，会当行咱的这条新完成的国家绿道哈，来白天来骑绿道哈，晚上咱会当赏灯会。大兴安地区有丰富的游程，非常适合进一步开发周边观光资源。未来民众会当坐火车来到新营站，搁再骑新 U Bike 体验当地文化。记者沈墨怡新营区采访报道。